创建买房子是什么意思？房子对于人而言，通常是用来遮风避雨的港湾，一种心灵的归宿和精神的寄托。可是梦见买房子又代表什么呢？如果是未婚的人梦见买房子，暗示梦者婚后会非常重视家庭的感觉，心思变得细腻，对爱人也相当依赖。已婚男士或者是女士梦见自己买房子，那么他们夫妻之间肯定会出现问题，可能还会引发吵架。职场新人梦见买房子，工作时机遇占一定比例，但没有机遇的时候要自己去积累实力，寻求机遇。白领梦见买房子，预示着白领最近一段时间里面在事业中的运势可能会有所降低，因此要努力工作，正面面对坎坷，方能成功。